感谢我们今天能够再次来到主的圣殿，来去敬拜和聆听神的话语。我相信我们一生之中，我们都做出很多的选择，对吗？对。我要选择嫁给谁，我要选择娶谁，我要选择哪间学校念书等等。我们每天早上起来，我们也都会有所选择，对吗？比如说什么？啊？要不要刷牙啊？选择要不要刷牙？是的，对，用哪一支牙刷？现在不是有分黑跟白嘛？早上用黑还是用白啊？没有。啊？那个广告哈。黑的牙膏。是。好。我们早上起来会一个选择，是说我们究竟今天要吃咖啡三文治，还是要吃那个什么豆浆油条烧饼，对吗？对。对。刚才这位教练说，我们早上起来会选要穿什么衣服，对吗？我们要今天要穿这个牛仔裤配平底鞋呢，还是说我要穿这个洋装配这个高跟鞋？对啊，女生当然我们有时候礼拜天也会这样。难得有机会在礼拜天的时候可以休息，可以睡晚一点，所以究竟我要今天要选择要早点起来去教会呢，还是在这个睡眠上多睡一点所以算了，就是今天睡不起来，就可能没有去这个教会。所以在我们的每一天里面，我们都需要做出很多的选择。而今天我们看这段的经文《申命记》第30章，它也让我们做出个选择，究竟是什么选择呢？让我们继续听下去。好，在《申命记》，如果你好好的去阅读这一卷书里面，你会发现到这《申命记》有一个很特别的这个生命史的主题出现。最近教会在推行一年读这个圣经，对吗？你们也读过《申命记》，你们有发现到《申命记》有一个很特别的生命史的主题是什么？是什么主题？生命史。它很特别，它每次在这书卷上当中一直在出现这样的生命史的主题。它是什么呢？它是这句话，他说：“人若遵行谨守耶和华上帝的道，就必什么？蒙福。人若违背偏离耶和华上帝的道，就必受祸。”这个是在《申命记》里面一直会出现的这个词句。所以我们说，在《申命记》里面有个生命史的主题，就是这个。当然，请问这一个所谓的生命史的主题，你认同和接受这样的教导和理论吗？你认不认同？认同的举手给我看一下，就7%，没有60%而已，所以40%不认同，对不对？不接受。什么？再4秒钟，对。有些人确实会认同接受，但是也有些人觉得不一定是这样。特别是有时基督徒也不认同或接受，因为什么呢？因为他有时发现到就是说，在他的生活当中，在他的这个信仰当中，他好像发现到就是说，圣经所讲的跟他的生活上没有什么的关系，也没有发出那种的影响力的改变。怎么我是一位基督徒，我所受到的不是所说我遵行谨守耶和华的道，我就蒙福，不是。我的生活的遭遇反而更不好，我的那个处境好像更多的焦虑，更多的这个好像是有一种的祸害出现。这样请问，圣经讲的跟我的这个生活处境里面好像很多的矛盾，所以你说我怎么能够接受跟认同这样的一个教导呢？也因为可能有这一些的这个情况的出现，所以呢，会有一些不同类型的基督徒也出现在教会里面。比如什么呢？第一种就是这
这个信仰知识化的这个基督徒。还记得我跟大家分享吗？什么是信仰知识化的基督徒？就是说我来到教会里面，我看圣经或者听神的话的时候，我觉得所谓的上帝的道，其实只是一种的宗教知识而已。它只是一种告诉我说，什么是怎么可能说怎么做好人，或者是什么一种的人生的哲学道理而已。它并非是我的一个生命之道，它这种的这个圣经的话语，所谓的神的信息，它没有办法能够改变我的生命，也更加没有办法能够去转变我的这个生命，因为我觉得它跟我没有什么关系，它也没有在我生命里面发生什么的影响力。所以呢，对我来说，圣经话语听听就好，耶稣的故事听听就好，这是故事而已嘛，什么生命之道？所以呢，变成我来到教里面，我觉得这个圣经的教导听就可以了，明白就可以了。我没有需要说将圣经所教导的话语，所什么律例典章，在我的信仰的生活里面去做出来。所以呢，有些基督徒他们是变成说，我来到教里面，我的信仰归信仰，我在外面的生活，我在外面的一些的所谓的行为、言语、举止，都是跟信仰不必一样的。所以你不必惊讶，有些基督徒怎么是这样的，跟你的所谓的信仰在那里脱离的。这类型的基督徒叫做信仰知识化的基督徒。而另外一种的基督徒呢，是什么？第二类型的基督徒是什么？还记得吗？信仰形式化的基督徒。他看似有金钱的外表，却没有实质经验的心。一切呢，只是形式化的，或是寻求信仰上的自我的安慰。你让我来做礼拜，我就做礼拜；你让我来这里奉献，我就奉献。很形式，然后聚会完了之后，我有做到啊，我至少来个教会啊，我至少有奉献啊，没有100。也有50啊，去奉献的时候就掏，看有没有一个零钱这样，看1000块的放回去，放100个，至少我有奉献啊，至少我有达到某种信仰上的这个要求啊。我甚至还比一些基督徒更好一些，对不对？有些基督徒没有来教会，有些基督徒也没有来敬拜，也没有来服侍，至少我有点好一点。很多时候我们会来到教会里面，就说我们是属于一种很形式化的基督徒，做完礼拜了就回家，没有什么感觉，就这样而已。所以变成这样的话，我们会说，有很不健康，特别是对基督徒也好，或者是对教会也好。变就是说，基督教信仰究竟是什么来的？好，我们再回到今天我所看的所谓生命式主题。究竟不听从上帝的话，不遵行谨守他的诫命律例，真的会遭受祸害吗？我们请问，真的会吗？会不会？会吗？会。有没有这么夸张？真的会吗？觉得会。刚才会，现在觉得会。会吗？会，好，我们再看下去吧。好，我们先从这个所谓的以前的这个国家的历史来看一下好吗？我们先看一下，在这个对以色列来说，他们这个国家，他们所谓的北国以色列，在主前的721年，他遭受了亚述人的侵略，他们就国家被灭了。这个，然后接下来。这段期间，如果你熟读圣经是吗？你会发现到很多那些先知一直出来去劝勉他们你们一定要悔改，赶快回到神的面前，不要再得罪神。然而，可惜的，南国犹大还是在主前587年也遭受同的命运，沦陷在巴比伦人的手中。当然，你说。国家的灭亡很多的因素，对吗？
很多的因素。可是当他们这群的有些人，他们一直在思考，究竟为什么说这个国家，或者说这个是属于上帝所选的子民，怎么会面对到这样的一个所谓的凄惨的这个情况？怎么会面对到这个国家被灭亡？如果是上帝那么的伟大，那么是最大的一神，怎么国家会灭亡呢？他们一直思考，最后他们得到一个结论说，是因为他们在他们的信仰上，他们没有好好遵照神的律律典章去过活。他们又在信仰上，他们没有好好的遵照神的话去活出这个应该有的这样一个信仰的一个样式出来，所以他们国家就遭受到这样的一个祸害，就是国家的灭亡。所以看到吗？当新约的时候，世袭刚才说，你们上帝国里临近了，你们要赶快悔改，是不是？你看到很多那些所谓的犹太人，赶快在事实面前接受这悔改，其中的原因就是他们知道说，他们要想在世了，能够希望在神的面前得到这个赦罪，他们能够在神面前悔改，让神再次的回到他们当中去拯救他们。从国家这个历史看了之后，我们也看另外一个，就是亚当跟夏娃。这个故事我想大家都很熟悉，对吗？亚当跟夏娃，我们是人类的始祖。为什么我们会跟上帝这样一个分离？是因为什么？因为犯罪，因为一个夏娃上帝跟这亚当的夏娃说：“你们园中所有的什么果子都可以吃，只有那一颗不要吃。”可是人很奇怪，就你越说不吃，我就越想吃。有吗？有时候对我孩子也是这样的你这些都可以吃，可是那个尽量不要吃，他就偏偏想吃那个时候，最好不要吃那一个。那就为什么不要吃？所以最终就是人不听上帝的话语，因为这样亚当吃的时候又给夏娃吃的时候又给亚当吃，顺了人因此犯罪与神隔离了。除了亚当、夏娃之外，我们看另外一位扫罗王。扫罗王他又做了什么事情呢？当初所选他成为一个王的时候，是神所喜悦的，对吗？可是呢，他却因为善知的没有等候撒母耳的到来，他就自己怎么样献祭，做了神所不喜的事情，变成最后上帝慢慢的远离他，最后他也死在这样的一个战场上面。所以从国家的这个历史里面，或者从人的这个历史里面，甚至从一些个人的这个事件里面，我们看见不遵行谨守上帝的道，他们会遭受到祸害。很多时候我们说我们爱上帝，何为爱上帝？什么是爱上帝？我们当中爱不爱上帝？我们当中爱不爱上帝？我们当中爱不爱上帝？怎么爱？当你说你爱一个女朋友的时候，当你说爱你男朋友，当你说爱你的太太的时候，当你说爱你的丈夫的时候，你怎么爱？做他所喜悦的事，对不对？是去做他所喜悦的事，你去追求他的时候，是你做很多他喜欢做的事，就是你能够说放在嘴巴里面，对吗？我爱你，爱着你，好像老鼠爱大米，这样而已吗？讲而已吗？嘴巴不是，对不对？你爱是要怎么样？怎么你表示你的爱？爱他，
你怎么去保护他，你怎么去爱护他。所以爱不是一个名词，不是嘴巴说说而已。爱是什么？动词有什么呀？就是爱有行动，爱是有行动的。所以如果说你爱上帝，你要怎么爱？怎么爱？怎么爱上帝？怎么爱上帝？啊？我们要成为一个信仰生活化的基督徒。就是说，你说你爱上帝是吗？你不是只有一个知识化基督徒，我知道我们爱上帝。你也不是只有个形式化基督徒啊，我只是说做一些表示成就爱上帝，而是说你有一个金钱爱慕的心，你非常确定的我是爱上帝，还要加上行动，去遵行并活出上帝的道出来。在你的生活里面，在你的家庭里面，在你的婚姻里面，在你的事业里面，在你的学校里面，你说我爱上帝，不单如此，我还要加上一个行动，我要去活出来上帝的这个话语，上帝的道，在我的生命之中，在我的生活之中，这个就是爱上帝。记得，爱不是名词，爱是一个什么？动词 ，just do it， 不是只管讲而已，但是我加上行动去做出来。所以，我们是一个信仰生活的基督徒，我们不只是爱，我们还有行动。好了，再回到来，遵行上帝话语和上帝的道，真的是领受到祝福吗？圣经有这样的一个事情记载吗？有啊，有，我相信很多。我举一个例子来，亚伯拉罕，我们知道是一个信心之父，在圣经里面。然后他有件事情，我觉得很不容易做到的，就是有一次说，要他将他的独生子以撒做什么？献祭。哇，你没有搞错，神啊，你没有搞错，我这么难得，我这么年老的时候，你才赐给我一个儿子，对吗？以撒。可是为什么你是我主又要我将他献给你呢？到祭献上呢？我想对一位父亲来讲很不容易，对吗？如果你突然间领受到这样一个，比如说一种的呼召或者是要求的时候，我觉得很不容易。怎么能够将我的孩子献上呢？当然，在过程当中，我相信对亚伯拉罕很多的挣扎，也很多那种的，就是很多疑问，为什么？可是我看到最终，他还是将他的儿子带上去山上。当他绑起他儿子之后，准备要拿刀要下去的时候，我看到什么？我们看到神的使者出来说：“亚伯拉罕，且慢，你不用将你的孩子献给我，我们有预备了一只公羊，准备当成祭来献上。”这是其中一件事情，对我们来说。而我们再看亚伯拉罕，他以后确实受到上帝很多的祝福，他成为多国之父。也是多国的很大的一个祝福。这种事情告诉我们的，在现实的生活当中，我也有看到有这样一个基督徒，他愿意去遵行神的道，而领受神的祝福。我之前牧会的时候，有一位姐妹，她跟我分享，她现在也成为教会的领袖。她跟我讲说，她以前她是卖杂菜饭的。他没信主的时候，他说他卖杂菜饭，他的生意最好的一天呢是哪一天呢？是礼拜天。
礼拜天，所以他很多时候他礼拜天没有办法到教会，他之后信主了，教会鼓励他说：“你可以来做礼拜吗？”然后他说：“不行啊，因为我最好的生意就是在礼拜天。”然后教会一直鼓励他说：“哎，你试试看吧，我相信你愿意遵循神的道，放下一切，你来到教会做礼拜，上帝必定会赐福你的。”他听了之后，他去祷告很久，然后他也是做很多的挣扎。礼拜天最好的生意，最好赚的那一天，我怎么样放下，然后去做礼拜呢？我顾客跑了怎么办？我的收入减少怎么办？这个是很现实的问题嘛，人都会去想。可是最后他经过了他的祷告，他说：“好吧，我就试试看哦，我愿意为神的缘故，我要有这个做礼拜的这个生活，所以我就将礼拜天成为我的休息日，成为我的安息日，来到神的殿里面，好好的做礼拜，来敬拜神。我相信上帝必定会赐福给我。你知道吗？他有去做统计，他礼拜天休息，他的收入反而增加。为什么？因为在其他的天里面，上帝赐福于他，使他其他的那个中间的这个生意反而增加了。他说：“神啊，感谢你，当我愿意说，在凭着信心能够踏出我的一步的时候，我真的感受到你的祝福，真的实实在在的临在我的这个生活里面，我真的深深的感受到你的祝福是那么的真实的。”弟兄们，很多时候我们说没有感受到上帝的祝福，没有看到上帝的恩典，为什么呢？因为我们一直躲在，或者一直站在自己认为安全的地带。亚伯拉罕如果听到上帝的这个呼召说你要离开本土本乡去到外地的时候，他不去，他会不会知道上帝有丰盛的这个祝福的恩典？他感受不到，因为他不敢离开。当这位老板娘他说他不敢说在礼拜天他停止他的营业，他去经历到说其他的周间反而受到上帝更大的祝福，使他赚的这个收入更多的时候，他没办法感受，说上帝真的是那么真真实实活的神，阿们。当然愿意说好神啊，我愿意踏出我的一步，踏出我的信心的一步的时候，他就在经历上帝的恩典，上帝的祝福。圣经告诉我们说，上帝为爱他人所预备的，是眼曾未曾看见，耳朵未曾听见，人心也未曾想到的。我们刚过的星期四，我们去一位弟兄夫妇的家做礼拜，他跟我们分享他的一个见证。他说什么见证？他说他们刚刚结婚不久，之后有个计划要孩子的时候，他说他们有点害怕，因为他们刚刚要付那个什么租房租，还要生活上可能收入没那么多，怕有了一个孩子之后，会担心他的经济不能够维持。可是你知道吗？他当天晚上跟我们分享，他们夫妇说，跟我们分享，他们心中很多的计划、很多的忧虑、很多怀疑的时候，他们愿意说将他交托给神，愿意说让神来去照顾他们，去带他们。我告诉你，他们有蒙上帝的赐福，有了小孩子之后，他说感谢赞美主，他说心中的害怕忧虑反而蒙神的赐福。他说很多事情上他们的担心和忧虑都是过多的，因为他们实际上经历到上帝给他们丰丰富富的祝福于他们身上。上帝为他所爱人所预备的是眼睛可能你未曾看见过的，你耳朵你可能未曾听见，
你的心也可能没有曾经想到的上帝却那么的奇妙，将这个祝福临到你身上。他说什么？他说，当他踏出去一步的时候，他才知道说，原来上帝的祝福恩典已经放在那边了，只是等你们要不要来拿而已。你有这信心吗？踏出你人生的安全区域，去经历神的奇妙的祝福和恩典。基督徒的生活并尽都一帆风顺，无忧无虑，这也是一个现实。我希望说，大家也不会有一个错误的观念，说哦，信耶稣就是求一帆风顺，对不对？全部都是领受祝福的，哇，没有危险，没有什么困难，没有什么焦虑，不是这样的。我是告诉大家，基督徒的生活并非一帆风顺。如果有人告诉你说，你还信耶稣吧，信耶稣之后你就一帆风顺的，无忧无虑的，你要最好不要这样先接受，好不好？这个是不是很正确的？我们基督徒，我们都会处于焦虑，也会愁烦，也困境之中，但是我们晓得万事都互相效力，叫爱上帝的人得益处。阿们。很多时候我们知道，任何事情的发生，我们都知道说，凡事都互相效力，叫使的人得益处。我跟大家分享过一个人物，约伯。约伯他遭受极大的苦难，他是一位非常敬畏神的人，也非常爱神的人，可是他却遭受了很多的苦难。他一瞬间，他的家产失去了，他所爱的家人也离开了，他自己的身上也长满了毒疮。他这也会问说：神啊，为什么这样？我难道不爱你吗？我难道不对你金钱吗？我难道不说去敬畏你吗？为什么？为什么让这些所谓不好的事情、不幸的事情临到我的身上？他的几个朋友跟他讲，讲，他心里面还没有办法能够接受。他就说：神啊，你出来接我吧！你告诉我吧，为什么 ？Why？ 为什么？就上帝出来问他的问题，然后来看见神的作为。他说：我从前什么风闻有你，如今我却亲眼看见。这是不容易的一个经历，信仰的经历。这也是有些时候你会看到一些基督徒说：为什么你会很惊讶说：为什么有些基督徒他们遭受到好像我们看为不是那么好的事情的时候，对他来讲可能是个祸害的时候，可能他的心中还能够怎么样向神发出说感谢，然后有这个信心继续依靠神，因为他们有很清楚的一个知道，凡事都不能向爱神的人得益处。就我们看见上帝将祝福什么样加倍给约伯，这从约伯的事我们看见的。所以我们相信一句话是什么呢？在一切的沉默中，上帝怎么样仍然发现；在一切苦难中，上帝仍然掌管。好像一切都很沉默，你很孤单，站着去面对这个事情。可是我告诉你，没有，上帝仍然会发出他的声音。你认为说一些苦难中只有一个人在面对？没有，上帝仍然能够在掌权。这种对神这个信靠。那么回头来说，上帝的诫命会很难遵行吗？会难吗？如果说好啊，我要遵行上帝的诫命，会很难吗？难不难？有一点点。难的举手给我看一下，很难遵行的。哦，好，不会很难的，有没有？不会很难。容易的，
也有很好，对，是的。上帝的诫命难遵行吗？我们看我们今天所念的经文啊，来，《申命记》32章11到14节怎么说？来，1、2、3。我今日所吩咐你的诫命，不是你难行的，也不是离你远的，就在天上，也不是在海外。这话却离你甚近，就在你口中，在你心里，使你可以遵行。不是那么难。他不是说在天上要你去去上面天上那边拿，他也不是说在海外去好遥远的地方要你去很难得到它。它其实离你不很近而已，在你口中，在你心里面。最简单就是我们手上每个人都有机会拿到一本什么圣经啊，会难吗？每人家里都有一本圣经，对不对？当然，你不是拿来当枕头来睡觉的，圣经你拿来读它，神的话语、神的律例典章就在里面的。很难吗？我觉得不难，能够得到。遵行呢，有时候我会觉得难，确实，有时候真的是不容易去遵行。可是，我觉得说难的是因为什么？有时候会觉得难，是在于说我们选择继续活在自我为中心、居首位的生活之中，追求个人的快乐胜于讨上帝的喜悦。举个例来讲，读经每天要灵修祷告，难吗？难。为什么难？我要工作到12点呢，凌晨。哇，好累嘞！我回家我要看韩剧嘞，我要去跟朋友去吃宵夜嘞，我怎么去灵修祷告？很难嘞。来教会聚会不是难，我难得有一天可以去好享受我的早餐呢。很多时候我觉得难，是因为以我自我为中心，以自我为主。因为我觉得说，我今天得到快乐，我希望做我喜欢的事情，所以呢，要做这个很难，上面我做这个很难。但是我觉得，如果我们能够将这个位置稍微改变一下，以上帝成为我的中心，以上帝成为我生活的首位，我相信这个难度会怎么样？会降低。你会慢慢觉得说，好像不是那么难，好像可以去做的，就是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让这个难能够慢慢的减少。让我们能够说，神啊，你的诫命我是可以去遵行的。阿们。看啊，我今日将生以福，死以祸，陈明在你的面前。今天伟康牧师所讲的这个信息的内容，就像说如经文所读的一样。看啊，我今日将生以福，死以祸，陈明在你的面前。你说可能你过去不知道，而今天你知道了。好了，所谓的生以福是什么呢？就是上帝将各种丰盛的祝福、恩典、平安、喜乐等等，已经说成名并赐给了我们。他已经告诉我们说，只要你遵行、谨守我的道，我必赐福于你。这个很清楚的，今天让我们知道，现在最重要的关键是什么？你知道了之后，最重要的关键是什么？我的选择是什么？这些东西都一一摆在你的面前了，所以我的选择是什么？
你去问自己，我的选是什么？要生以福还是死以祸？生以福。选的什么？生以福。其他的人选的什么？我们选的什么？生以福。我相信你跟你想做这个生以福的一个选择。当然，我们成为了基督徒之外，我们要怎么去经历得到上帝丰盛的祝福？那怎么样？讨上帝欢喜，对，成为一位什么基督徒？信仰生活化的基督徒。我们说我们爱上帝，我们不是在口头上面，因为爱不是什么，不是什么词，爱是一个什么动词。所以我说我爱上帝，我就要去谨守遵守他的道，然后呢再加什么行动，就是活出基督生命的样式。在你的这个工作岗位里面，在你的生活里面，在你的家庭里面，在你的学业里面，你怎么去活出一个基督生命的样式出来？你怎么成为一位信仰生活的基督徒？有没有？我要成为一个爱上帝的基督徒，就是我们要成为一个信仰生活化的基督徒。弟兄们，这时候我们一起来站立起来。我相信我们在座每个基督徒，你都说你是选择爱上帝。然后呢，我要鼓励你们，如果爱上帝的话，你愿意在哪一方面为主来做出这个一个活出基督徒生命的样式？首先，在我们的灵修生活里面，如果你爱上帝的话，你愿不愿意花出时间在你的生活上多一点的做灵修祷告，能够与神的亲近更好？愿不愿意？愿意的话，我们一起来祷告。我们一起来开声祷告。我们神啊，求你帮助我。神啊，我知道我爱你的，求你来帮助我，让我在我的这个属灵的这个灵修生活里面，能够做出为主来有个行动。愿在每天里面，我立志在你面前来做这个灵修，做这个祷告。然后我们一起来开始祷告，就是来帮助你。第二个，我想对着我们一起来向神祷告。我们跟神说：神啊，我爱你，神啊，求你帮助我，让我在我的生活里面，我能够活出基督生命的样式，让我能够成为我们身边所有人的这个祝福，也能够成为那些还没有信主人的一些生命的见证。让我在我的生活里面，我不单是爱上帝，我更能够以行动来活出基督的样式，能够让我周遭的人能够感受到我是一位基督徒，我也将这个福音祝福带给我身边还没有信主的人。我们一起来开声祷告，神啊，求你帮助我们成为一个信仰生活化的基督徒，在我的生活里面，在我的事业，在我的各方面家庭都能够活出这样的一个生命见证出来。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感谢赞美，感谢赞美能够透过圣灵的话语，让我们看见，我们知道明白，凡是谨守遵行你话语的人，
也必定赐福于我们。天父，我们感谢赞美你，让我们能够有个机会，能够再一次的能够透过你的圣言话语，让我们更加的有信心的能够清楚知道，我们凡是去跟随的人，你必会赐福我们。求你继续的帮助我们，让我们成为一个爱你的一个基督徒，就是不单在我们的这个口头上，我们心里面，我们有这个敬虔敬的心来去爱你，我们更愿意成为一个信仰生活化的基督徒，在我们的生活里面，能够将主你所教导我们的，能够活出来，让我们在生活里面能够将活出这个基督的这个神的样式出来，让我们身边周遭的人也因此而得到主你的这个赐福，也能够让我们周遭身边的人能看见你这个所要我们活出的这基督的样式的见证出来，使他们也能够愿意能够来去认识这个福音，能够接受这个福音。主啊，求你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在我们的生活里面能够不断的能够勇敢的能够踏出我们认为安全的区域，能够踏出我们认为说我们很害怕的这个区域，能够去到外面，能够去深深的经历到，原来你上帝的祝福是那么的真实，上帝的恩典是那么的这个奇妙。天父，求你帮助我们。